Kia、Ceed 的刹车是不是叽叽叫？而且粉尘超多。再来，你去原厂买刹车皮，也只有单一选择。再来是你的碟盘一片也要4000块，相当的贵。其实很简单，你只要移植涂上 L 汽油版的刹车就可以解决这个问题了。那这个已经移植了涂上 L 汽油版的刹车跟刹车皮还有碟盘。那未来啊，你要做一个刹车皮的更换，其实很简单，你去买涂上 L 的刹车皮就可以做共用了。因为这是国产车，所以说你的刹车皮的选择会很多，那也可以解决你粉尘。来看一下这边这么多的问题。那建议啊，后面的刹车皮啊，也建议做一个更换。有没有看到这边2个颜色不一样？它换了新的刹车皮之后啊，它的碟盘开始比较光亮了，不然本来都暗暗的。这就表示其实后面的刹车是没有磨下去的。那如果你也是开 Ceed 想要解决刹车问题，都跟我联络。我是阮阿翔，拜拜。